灯比较暗，是因为要准备睡觉。嘟嘟一直在拿书来看。带什么？熊熊带什么？熊熊这是游泳的帽子，很像安全帽。这是氧气罩，这叫氧气罩吗？妙妙也有带，让他们去潜水。好，戴安全帽，背氧气筒，这样才能呼吸。亮晶晶。对，亮晶晶，要挖到宝藏了，bling bling，亮晶晶。嘟嘟，妈妈要去睡觉喽。bling bling，妈妈的眼睛打不开了，晚安。嘟嘟也一起来睡吧。嘟嘟已经不开了。对，眼睛也打不开了，嘟嘟的眼睛也打不开了，对不对？想睡觉了吗？打不开。对，眼睛打不开。眼睛吗？眼睛啊，黏住了，好想睡觉，眼睛就很重，眼皮很重，打不开，眼睛打不开。黏住。嘟嘟啊，还在看书哦，灯很暗呢。要睡觉了啦，走吧，现在已经4点多了，他还没睡午觉。塔。对啊，要在吃冰棒呢。水母。在最前面嘛。别跑。布布。对呀，露露姐姐要不穿布布了，她最后一次穿布布，然后就用小马桶。
花布布。对，里面有花，有些图案，还有熊熊。哥哥。哥哥，哥哥。我们去睡觉了吧？走吧。我们去拿书。好啦，我要去躺喽。这跳。对，跳。这个什么？这个什么？这是车子，太空探险车。眼睛。你的眼睛？这个什么？看一下，好像是眼睛啊，我的手遮住了。啊，对耶，是眼睛耶，车灯，那是灯，也是眼睛。他画吗？他画吗？画画的，会说话，会哦，这台也会说话。这个机器人。拿什么？拿石头。爱心石头。对，爱心石头。还有拿陨石。放口袋。放口袋，那巧虎的。放口袋，结果口袋就破掉，小花就哭生气，以为是小虎又不见的。嘟嘟找了一找，书里面嘛。在哪边呢？书里面。书里面吗？有在书里面吗？我有。没有。我有书。找一找。找一找，在找吗？姐姐呢？在加油吗？没有。好，我要去睡觉喽，嘟嘟晚安，午安。